11月26日，香港特区政府政务司司长张建宗在跨部门记者会上表示，经过各部门不分昼夜的全力抢修，此前遭暴力示威者破坏的香港红磡海底隧道将于11月27日清晨5点重新通车，过海收费照旧。张建宗表示，由于遭暴徒大肆破坏和纵火，红磡海底隧道被迫于11月13日夜晚开始封闭。特区政府11月21日成立跨部门小组，包括运输署、路政署、机电工程署及消防署等部门，全力抢修红隧及附近天桥的收费亭、控制室、闭路电视、机电设施等设备，并清理路障。来自多个部门的超过800位员工花了近100小时，不分昼夜抢修，红隧终于被修好。张建宗表示，红隧是连接港岛、九龙、新界各区的交通大动脉，每天有约12万车辆使用红隧，占香港过海车流量40%。暴力破坏严重影响市民出行。他重申，香港是市民们的家，希望香港社会尽快恢复平静，止暴制乱，示威者不要再破坏红隧，也希望香港市民共同向暴力说不。亦都做了一个风险评估，他整体上觉得呢，警方认为呢，开返这个隧道呢应该是安全的，但是当然如果你有些激烈示威者他是肆意去再重新破坏的，是蓄意破坏的话呢，我们就没有可以做的，我们真的可以唯有真的全个社会要谴责这些暴力行为。大家知道呢，半小时的破坏 行为呢，我们要花成2个礼拜，但是不要忘记我们通宵达旦去做，破坏容易建设难的，即係為咗整個社會利益咧，即係唔好同市民對着幹。我覺得大家一定要同暴力說不。來自香港多部門的代表表示，紅磡海底隧道行車天橋底部及橋頂嚴重受損，約30%閉路電視鏡頭、80%攝像機被破壞。在過去2周，路政署召集100多名承建商重鋪受損路面，机电工程署已为14个收费亭恢复供电及冷气复修工程，同时更换7套自动收费系统。食物环境卫生署则在场清理了42吨垃圾，单是油尖旺区动用的垃圾车的车次就是平日的8倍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